好的，比赛发枪，这一枪启动反应非常顺利，梁小静启动反应不错，现在中国队位置保持的相当出色。梁小静和韦永丽接上，稍稍有一些迟缓，不过这时候并不影响中国队的位置。中国队第2棒是韦永丽。相信着第3棒齐齐的，等到棒到你手上的时候，你已经是第1了。